复选题中间会有顿号，哎，有没有？那刚刚同学问的，啊，可是问题呢，你要怎么样把这些，他本来一个储存格放三个、放四个、放五个，但他希望哦全部放在同一栏里面哦，所以最后结果的切割，他可以把这个放过来，然后这个变三个，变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然后这个可能有四个、五个，就一直往下放就对了。哎，可是问题来了，我要怎么样刚刚好可以切开来，然后把它抽离出来，放放放，一直往下放。好，啊，但这个我跟各位讲，也是没有函数可以完成，没有的话你就除法炼钢吧。那除法炼钢当然不是好方，可是怎么做？重点就是你可以用一个 VBA 里面的资料剖析的函数，它叫 split。但 split 的时候，它会帮你把结果丢到一个阵列里面。OK 哦，阵列变数哦，也是那个变数，我们前面放的那个 count 等于零啊 ，s 等于双，那个是只能放一个。那阵列的话是放好几个东西，比如说你切割完之后，那一个就放一个。如果有三个，它就帮你放三个东西在那个阵列，所以阵列基本上可以放多个资料的地方，就是所谓的阵列。哎，可是问题放过来之后，那我怎么把它再排整齐？哦，啊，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回去可以想想看。啊，可以先看一下，我程式云端上也有了哈，啊，可以先大概了解一下 ，OK 了，画面再还给各位哈。那今天的话，因为开个头吧，所以也许哈，今天就大概先讲到这个范例吧。啊，下一次的话，也许我们再找其他的案例，然后慢慢的这部分讲完，我们就会延伸再讲可能工作表，哦，在工作库。就是我今天讲的，或者是就一些简单的网络爬虫之类的，或者甚至资料库，的相关应用 ，OK 哦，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哦。